我觉得重要强调的就是，你们知道有一句话就是，人生走着走着，朋友就散了嘛，朋友散了又朋友来了，对吧？你们想闺蜜这件事特别可怕是在于什么地方啊？正常的情况下，当别人进入到一个恋爱期的时候，是不是好朋友都往远里躲呀？第一，你们俩谈恋爱，我坐在那儿，我不是个电灯泡吗？我要是个单身狗，给你们俩虐死了，心里多难受，看着你们甜甜蜜蜜的，但是我又愿意往里凑，是为什么呢？在他的心里就不是一般的朋友了，正常吧？所以你发现，当你恋爱之后，你的朋友圈就发生了第一次的转换和换人，大多数都是情侣在一起玩了，一对一对的在一起玩，你很少发现两个人中间加一个所谓的男闺蜜还是女闺蜜，一旦有就不正常，对吧？结婚之后很多人交往是为什么？是因为孩子，孩子是一个中间介质，是因为孩子玩得好，所以两家、三家、四家、五家人玩得好，这都是人类一个正常的。但凡超越了这种正常的内心需求的时候，那就视为不正常，那马上就清楚了吗？哦，表白过，那个时候就喜欢你，7年，不正常。他，你心里是正常的，他的心里是不正常的，所以我觉得希望引起重视哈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异地去工作，跟不跟其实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们对这段感情信不信。所谓的关于买房子买到哪儿，这不是你们的问题，现在是太多的年轻人在恋爱当中碰到和出现的问题。最后你归根结底发现是什么？我被无限的放大，我要舒服，可是都没有关注到今天你们俩谈是一个什么状态，怎么会有未来呢？恋爱谈成这样很正常，多少年轻人谈恋爱都是这么谈的，啊，那也是一个学习的过程。一起进入真情60秒。我希望你能够可以以后多考虑我一些，就是不要总是站在别人的立场上考虑问题，你应该护着我，多宠我一点。我觉得就是很多事情吧，从你一开始摇摆不定，到后来你的女闺蜜，又后来你越来越暴躁，又是去吹风，又是消失，又是摔手机的，再后来是什么买房还有工作都没有，就是没有考虑我的意见。我希望你可以多考虑我一下吧。我也会慢慢改变的，而且我出去我也是能让我们以后能更好的在一起吗？我希望你能给我一些时间，我也希望你能相信我，这一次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给我们过上更好的生活的。谢谢两位，请回请回，谢谢你们，请回啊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我们节目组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-2360-6301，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可以来电咨询，我们不收取任何的费用，小心被骗。来，博宏兄预测一下，我猜测两个都会出来，但我还是要提醒两个年轻人一句，爱情是互为因果关系。我们讲道理是没有用，但是我还是支持我的观点，异地恋对他们挺好的，因为过一阵时间距离他们自动就散了，虽然今儿会出来啊。出来是肯定的，出来好好聊聊啊，有效沟通是最重要的。来吧，看结局请开门。
cry, yeah. We were built to thrive, yeah. I think that we've all had enough. What keeps you up at night, yeah? Make all the demons quiet, yeah. We